来看一下这个授权的方式哈，它价格上实际上有一点不一样啊。虽然说我们尽量都是介绍免费软体，因为它本身也算免费软体嘛，哈，叫自由软体的一部分。但是它有分三个版本，一个是标准版的，那一个是 Plus， 一个是 Pro 的版本，好，一个是 Pro 的版本。那基本上主要功能都是相同，那所有的版本呢也都可以互相打开，只是它比较不一样的就是说，它有分你用一年的还是用终身的，啊，一年的或终身的。首先，各位通常都比较关心价格，所以我们先稍微看一下哈。如果您是用我们学校的版本哈，就是师生的版本这样子的，基本上其实，如果你是 Plus 版比较便宜一点，有没有终身版1230，很便宜吧？用几细郎。好，现在软体这样算便宜的。那如果你是 Pro 版的，就是1560。那它也有就是一年期的，有没有？你看像这个一年期的，或者像它有未来更新版本，好，更新版本你要2年的 ，update 的都算便宜的，好，都相对算便宜的。那你可能就会想，啊，那这样这个功能会不会有一些差异？有一些差异哈，主要一般来讲，主要都在哪里有差异？都是在汇入汇出的部分。好，尤其是汇出的部分哈，一般来讲，有些同学可能会想说，哎，我如果做好了，我想要把它汇出，把它变成简报，或者是假设你是写论文啊、写报告啊，想要直接变成 Word 有没有？哎，那这个部分就是付费的，好，付费的。那免费的基本上主要就是汇出成图片而已，汇出成图片，但是其实是没有影响。老实讲，你汇过去之后还是要做很大的整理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心智图里面它只是让你那些文字出去而已，好，注解啦，出去超链子出去，你还是要自己整理啊，还是一样啊，所以没有太大差别啦，我是觉得啦齁。因为我是今年加入那个付费的，加入付费，因为以前它只有什么一年用一年一年订的方法，没有这种终身版，所以因为我那时候就一年就是1500多块这样子，好，1500多块，好，那这个你可以自己参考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主要的功能差异，就是在刚刚我们讲的哈，您可以看到这个授权的使用方案上，好，你看在这边哈，好，你会看到免费的有这些功能，那么付费的主要就是在汇出，有没有？会出，还有一个什么创意工具箱，这个什么叫创意工具箱？给你看一下吧。它就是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功能是各位目前所没有的这样子。好，这个功能哈，所以大致上是这样子而已，其他基本功能都一样。好，所以各位可以不用担心说，哎，付费跟免费会不会差太多？好，这样应该大家就对这个有点了解。那我们都建议各位免费的先用，等你觉得确实是我要的东西之后，那也有付费功能，确实是你需要的再用，再去购买，不然你也是浪费钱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好。